这太吓人了，这个叫刺豚哈，一来他就生气了，别生气了啊，快给我游起来，游山玩水吧 ，Come on baby，Come on，Come on， 游起来，还会游哈。有每次来到海边看这个小刺豚的时候，我总想让它生气啊。有没有小哥哥小姐姐想拿个针给它捅破？你看，哇，开始了，又开始生气了啊！哎呀，哎，别生气了 ，Hello， 哎，怎么不说话了？怎么？嗨。这玩意儿体型也太大了，你惹不起，这个快走吧，放了你了，你别生气了啊。好了，别生气了。每天分享海边生活啊，如果你也喜欢看大海的话，记得给你点个关注啊，记得看你直播，正在赶海直播，嘿嘿，拜拜，挂了啊。嗯，好嘞，挂了。